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最近又一波流感来啦，老是流鼻涕、咳嗽、嗓子不舒服，这都是甲流症状的表现，很多人难以忍受的，特别的难受。无论是吃中药、吃西药，总是好不利索，老是干咳、疼痛、咽喉干。那么你不要担心，是知道代茶饮，是一位老郎中推荐的，具有特别好的祛痰、止咳、润肺、解毒的作用，效果还是不错的，喝上1天就会有效果，特别针对现在的甲流情况，能够很好的缓解的。我好多的朋友也都使用了，感觉效果很不错的，我赶快给大家分享一下。我们先准备罗汉果，罗汉果的食用方法很多的，可以直接煮水喝，就能够释放出营养，有甘甜的味道，色泽比较红润，是一款具有保健养生效果的饮料。其实罗汉果有很多的功效的，估计很多朋友们都不是很了解。根据中医的说法，罗汉果具有清热凉血、生津止渴的功能，而且可以延长寿命，发挥美颜的效果。现代医学研究发现，罗汉果富含糖苷，比蔗糖甜300倍，具有降血糖的作用，能够辅助治疗糖尿病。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衰老美容的作用，并且具有减肥、降血脂、改善肥胖的形象。爱美的女性朋友们最佳的一种选择。罗汉果可以预防感冒，尤其是新鲜的罗汉果，不仅是能够治疗肺炎的特效药，对于流感有很好的治疗还有预防的作用。坚持每天用新鲜的罗汉果还有姜煮水喝，不仅味道好，而且能够特别好的预防感冒。现在特殊的期间，老是感冒、嗓子疼、咳嗽、干咳、痰多等等情况，我们用罗汉果泡水，可以很好的控制，达到预防的效果。罗汉果的糖含量属于单糖，不仅对糖尿病患者的病情不产生影响，对糖尿病有很好的辅助作用，预防感冒的同时，含有蛋白质、肝成分，能够清除体内的垃圾，减缓皮肤的老化。罗汉果的第二个好处，能够润泽美颜。罗汉果具有镇静、肝脏、润肤养颜的作用。现代医学研究证明啦，长期食用罗汉果具有滋润肝脏的功效，多食用罗汉果还能发挥养肺的作用，达到润肠通便的效果。再准备1小块陈皮，陈皮第一能够健脾开胃，陈皮又被称为橘子皮，香气浓郁，可以行脾开胃，改善脾虚、虚弱导致的不适饮食、消化不良、食积不化、大便溏稀的症状。陈皮还能够辅助治疗胃气不降、胃寒导致的恶心、呕吐的症状。陈皮与肉搭配混合到一起，能够提升食欲的。陈皮还能够理气、消食。陈皮入脾胃经，擅长行气，可以治疗脾胃气滞之症。如果是腹部胀满、腹部疼痛、消化不良、胸痛不良症状，可以用陈皮、生姜、红糖搭配着食用，能够很好的缓解脾胃的不舒服、疼痛的症状的。陈皮还可以燥湿化痰，陈皮有暖脾行气、燥湿化痰的功效，适用于咳嗽痰多、胸膈胀满等病症。陈皮搭配生姜食用，能够止咳化痰、利咽润肺的作用，能够改善慢性咽炎、支气管哮喘等等。陈皮还能够减肥瘦身的，
陈皮中含有有机酸、维生素 C、纤维素等成分，能促进肠胃的蠕动，帮助消化的同时，还能够帮助清除依附在肠胃里面的脂肪，将脂肪有效的排出体外，减肥瘦身效果特别的理想。陈皮还能够去除异味儿，陈皮含有的香精油能够使其散发一种清香。如果是将陈皮摆放在冰箱里面、厕所内，可以去除异味、清新空气。直接把橘子皮点燃，也是能够帮助清除室内的异味的。橘子皮也能够美容驻颜。橘子皮中含有非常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帮助皮肤保持粉白柔韧，而且陈皮还能够帮助身体排出毒素。再准备橘红，如果出现咳嗽、嗓子干哑、疼痛，可以使用橘红进行缓解，效果还是特别的给力的。不管是干咳还是寒咳，都可以用来泡水喝。一般来说，咳嗽分为寒咳、热咳。造成热咳的原因有很多，一般都是肺热导致的。比方说吃一些辛辣燥热的食物，容易导致热咳。现在的情况呢比较特殊，就特别的适合用橘红泡水喝。嗓子也会干哑、难受，特别的痒，甚至咳嗽的时候有一些痰。老年人常出现了咳嗽的情况，选择橘红进行治疗，则可以经常服用，缓解症状。如果是经常抽烟喝酒的朋友们，烟酒会对肺部以及肠胃造成了严重的影响，同时会因为经过喉咙进入到身体中，所以会对喉咙造成了损害。下面把我们准备好的所有食材倒入养生壶中，加入800毫升的清水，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之后就可以直接喝啦，不需要放糖的。罗汉果搭配陈皮、橘红一起煮水喝，可以很好的预防冠心病，能够治疗咳嗽、痰多、干痒的情况，能够清热化痰又止咳，还可以健脾利湿。特别是这个特殊的情况，我们可以经常的喝一喝。如果需要的朋友们收藏起来试一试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你帮我点赞、关注、订阅我的频道，欢迎下方留言加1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您分享。感谢所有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